大家好，我是刘有发。土团党把署理主席拿督斯里韩沙在努丁开除之后，剧情没有停，反而加速升级。现在传出的最新走向是韩沙在努丁准备接管马来西亚家庭党，把这个小党直接变成他的新政治平台，而且党内还打算修改党章，再通过党选把他推上主席位置。对普通人来说，这不是哪一个政治人物换一张名片这么简单，这牵动的是国盟反对阵营的权力结构，也牵动下一届全国大选的选区谈判，更牵动马来西亚政治会不会继续被权力斗争拖着走，影响经济与民生。公开信息能确认的第一件事是土团党在2月13日宣布开除韩沙在努丁党籍，同时被开除的还包括马章国会议员袁怀少、伊利国会议员法胡、萧山国会议员阿张哈里等人。较早前同一场党内斗争也波及打信牛鲁尔国会议员拿督旺塞夫以及英迪拉马哥达国会议员塞夫丁阿杜拉等人。土团党给出的说法是纪律机制做出决定，理由涉及违反党章与行为准则，而韩沙阵营则摆出强硬姿态，有公开说法指他并不打算上诉。公开信息能确认的第二件事是韩沙在努丁虽然被开除党籍，但在国会里依然被视为反对阵营，并没有向下议院议长正式提成更换反对党领袖的通知。欧盟国会党鞭塔基欧丁哈山曾对外说明，只要没有正式通知，现状就维持不变。与此同时，也出现了另一股公开动作，由一批土团党国会议员通过书面方式表态支持韩沙继续担任反对党领袖。这个动作本身就说明了土团党内部的裂痕不但没修补，反而已经公开摊牌。接着，我们再把镜头拉回马来西亚家庭党。根据目前流出的说法，该党创办人凯利加亚证实，他们与韩沙在努丁及数名被开除了国会议员曾进行两次会谈。最近一次是在2月26日左右，他形容已有90%把握，韩沙将接管该党。后续程序会涉及各方同意与职位安排，随后举行党选并修改党章，让韩沙顺利出任党主席。换句话说，这不是一般的加入，而是典型的借壳接管，把一个现成的政党架构直接转换成新的权力容器。为什么要走到借壳接管这一步？这里面有一个马来西亚政治圈都懂的关键点，也就是反跳槽条文留下的空间。现行制度对主动退党或转换阵营的约束相对严厉，但对被政党开除的处理长期以来存在灰色地带。过去也曾出现议长基于相关条文做出一席无需悬空的裁定。这样一来，被开除党籍的一方往往可以继续保有一席，却又不再受原政党约束，于是政治操作就会变成一场更赤裸的筹码游戏。所以站在韩沙在努丁的角度，他现在最缺的不是曝光，而是一个能长期运作的组织外壳。没有政党就没有完整的基层动员系统，没有党徽旗帜，就很难在下一届全国大选用最快速度推出候选人，更难在选区分配和联盟谈判里开价。接管一个现成小党，等于省掉注册新党的时间成本，也省掉重新铺设组织的资金成本。更重要的是，他可以名正言顺成为党主席，掌握提名权，掌握资源分配权，掌握谈判桌上的筹码。站在马来西亚家庭党的角度，这同样也是一笔算得过的交易。一个小党如果长期没有全国性存在感，最怕的就是被边缘化。让一位现任反对党领袖级别人物进来，不但带来知名度，也可能带来一批现任国会议员与基层网络。对小党领导层来说，修改党章与改选领导层，表面上像是让位，实质上可能是在用党名换取生存空间，用组织换取未来的席位分配。不过，真正值得马来西亚华社和非穆斯林社会警惕的是这场内斗背后的政治逻辑。土团党原本就是靠权力组合快速崛起的政党，如今因为权力分配与路线之争撕裂成两派，最容易发生的后果就是把政策讨论让位给派系斗争，把国家治理让位给人事算计。更麻烦的是，反对阵营内部为了争领导位置，往往会走向更激进的动员方式，尤其喜欢把宗教与族群议题当成扩音器，来制造情绪，来凝聚基本盘。这样的操作最后受伤的通常不是政治人物，而是社会的互信与国家的投资信心。我们也不能忽略另一条舆情线索。较早前，韩沙在努丁在一场政治汇报里，并没有排除几种可能方向，包括接触伊斯兰阵线党，或者回到巫统的政治怀抱，或者更靠近伊斯兰党。最近又有说法指，土团党主席慕尤丁认为韩沙与巫统高层有暗中接触，
甚至牵涉到新的政治组合设想。与此同时，含沙阵营也出现否认版本，强调没有写信表达回归巫统的意愿。这里面哪一个版本更接近真相，外界暂时很难100%核实，但它至少反映出一个现实：含沙这次不是单纯另起炉灶，而是在为下一阶段的谈判布局。从利益链推演，含沙若成功把马来西亚家庭党变成自己的平台，他手上会同时拥有几张牌。最直接的一张牌是一席牌，被开除的一批国会议员只要一席不悬空，就仍然是现成的政治资本。另一张牌是名分牌，党主席的名分意味着他不必再受普团党内部程序牵制。再一张牌是联盟牌，他可以选择继续留在国盟框架里讨价还价，也可以随时把自己塑造成新的第三势力，向其他阵营抛出合作条件。那国盟会怎么接招？这里就牵动反对党领袖这个位置。伊斯兰党在国盟里拥有最多国会议席，若他坚持按席位实力来主张反对党领袖应由伊斯兰党出任，那含沙必然会面对更直接的挑战。相反，如果国盟短期选择维持现状，让含沙继续担任反对党领袖，那就等于默认土团党内斗已经外溢到国盟层面，也等于让反对阵营带着裂痕继续运作。无论哪一种，对国家政治稳定都不是好消息。接下来可能出现的走向大致有几种。其中一种走向是含沙顺利完成接管程序，马来西亚家庭党完成改章与党选，含沙以党主席身份继续领导一批国会议员，在国盟内外同时扩张影响力。另一种走向是国盟内部权力重新洗牌，反对党领袖职位被迫更换，含沙的新品牌被挤出核心决策圈，最后只能选择更明确的结盟对象。再一种走向是这场派系斗争继续升级，出现更多司法程序、纪律处分与公开复阶，导致部分国会议员开始重新计算个人前途，进而出现新的跳槽传闻与跨阵营交易。我更倾向判断其中一种走向更可能率先发生，也就是含沙先把接管小党这一步棋落下，因为这是最省时间、最符合现实利益的一步棋。只要马来西亚家庭党内部愿意配合，含沙就能快速把舞台搭起来。至于国盟与土团党内部的清算与反制，很可能会在接管完成之后才真正加速，因为那时候各方才看得见含沙究竟带走多少人，握住多少筹码，能不能在下一季全国大选谈到足够的选区。我要提醒大家，马来西亚政治真正需要的不是更多借壳与拆货，而是更清楚的治理路线，更诚实的制度改革。我们反对把宗教当成政治工具，更反对把族群焦虑当成夺权颜料。任何政党如果一天到晚只会内斗，只会换招牌，只会算位置，最后拖累的就是投资环境与就业机会，受苦的就是普罗大众。接下来要观察的重点很简单，马来西亚家庭党会不会真的改章改选？含沙能带走多少国会议员？国盟会不会被迫改动反对党领袖安排？政治戏可以热闹，但国家不能被拖着走。我是刘有发，我们下期再见。